因为它这明火网上也在一阵下那个转化，是那个就是毁了，转化就是被魔控制了，转化以后你就整个掉下来了。所以说里面很多很多的，就是对我们修炼那个什么嘛，就是下过这些修炼的人，所以当时看完以后心里也是很害怕的，怕转化。而且他在那个什么上呢，明网说到劳教所里头，那些人都那些转化的人都是些什么被打的，被监压被折磨的，他们没办法才转化的。所以说当时在我们看完这些东西以后，我们那几个人特别的恐怖，特别恐怖，特别害怕转化。他就是说当我被我就我带到那个劳教所转化的时候，当时自己一次没转呢，但是进去以后也没看到什么被打呀、被骂呀、被那个也没看到，没看到呢，心里还嘀咕说可能还没到时候呢。转半天我不转啊，就那个坚定啊，不转人也没那个，就给你送回家了。那送回家了以后，到时候过两天还去，我一听过两天还去，我就跑了，我就不在家了嘛，不在家后来也躲出去了，就躲到我姐姐家。当时我躲到我姐姐家里。说在思想比较激进的，我接到也到我姐姐家去了，到我姐姐家去要想带我去嘛，当时自己特别激进，自己拿着菜刀，自己对着自己脖子，我说你谁敢在我那自杀，你就那种心情，没别的想法了，你一带着你不是毁我吗？我还不如自己毁我自己呢，是不是？我自己要杀了我自己的话，那最起码我不圆满，我也不会说我成魔呀，是吧？那你给我带走了以后，你给我转化，我就成魔了吗？你究竟那种想法，后来他们没办法，他们就走了。走了以后，一直也没有那个，慢慢我回到家里，回到家有一段时间比较踏实的，一段踏实等到四月份11号晚上，哎，我们班出的人就去了。去了以后呢，就是想带我上去，哪不去呀、啊？好说歹说的，最后才去的。去了呢，到那一宿也没睡，没睡呢，自己思想都能挺定的。我不能转化，我也不能那什么，反正一宿没睡，想着事儿的。因为明网也教你了，很多人就说你有功能了，你就那什么了，你就能出去了，你就那什么。然后我还看看，哎，那窗户还有铁东西，那软不软了？还能手呢，自己就特别让人觉得就觉得挺那什么的啊，那傻乎乎的情况。但当时自己不觉啊，看看那个窗户能不能开开呀，还去看。后来过后自己躺床一宿，等早上起来的时候，吃中午吃早饭的时候，有正好他们一疏忽吧，屋里没有人了，就剩人家挺相信我的，但是我最后坐在确实让人家不相信我了，人家挺相信我，让我在一屋里坐着，人家出去办事儿了，可我觉得这是正好机会，我就溜溜达达就走了。出了那个你就是在沙口那电招嘛，学班儿，出了那个门大门以后，张手坐着那个出租车，我就走，从那一直出去8个月，2001年的4月12号咱们才来的。这跑出来是因为害怕呀，心里怕转化呀，因为李同志他经常说了，你有害怕心里也满不了，你各心都得去呀、啊，那害怕怎么？咱发现什么心呢，就去什么心呗。当时就害怕，说我害怕，转化，或者害怕出去发东西，害怕被逮，害怕这，害怕那，那怎么办？在哪儿吧？还得救护室人，你不能，你害怕你不出去不行，你还得出去。你出去你就得去干事儿，你不干事儿你也圆满不了，就逼着你啊！我跟你说，当时的那种心境啊，谁也没有那个什么，自个儿自个儿知道。出去发东西，自己害怕被抓。抓了就怕被转化，转化完了就形神全灭，就这些东西都在自己心里。可是呢，在那种情况下，你在外边待着，心里又惦记孩子，又惦记家，而且呢，就说又不知道这些日子，那你得不知道这些，总算也得有个头吧？又不是哪天这个事儿能到头，心的复杂的矛盾呢、啊，真是的，用言语就无法表达出来了。自己就想，如果这个没头没尾的话，终有一天要真正这样下去的，还有活的吗？还能活到什么时候？说真要有一天这结束不了的话，没吃没喝的情况下，那自己给自己路不是了吧？这些心情都有啊。自己一个人的时候，可是呢，
有这种想法，心里很痛苦，但是又不能去找人去诉说去。工友之间在一起吧，还互相鼓励，你还挺着脖子去把自己的那种好勇敢啊，那种爱，那什么的，还得挺着装出一副样子来，就跟那心情那矛盾表现和内心的世界，整个是两个人。因为你要在他们那个周围那些工友之间在一起的时候，你要表现你的软弱，别人就瞧不起你，别人会说你这人更不修炼的人，他会那什么你。所以说，当时那矛盾心情特别。所以自己看不见，有时候自己照着镜子，自己觉得自己，哎呀，这脸色，这人怎么老得那么快啊？特别特别显老，特别特别的显沧桑。可是那还得咬着牙挺着，不能就说别最后一哆嗦了，不能躺一下塌一下，我挺着也得挺过这劲儿去。所以说，但是走了那条路以后，那半个月在外边，也看到一些自己有想法的东西。跟我们这些练功人互相，练功人呢、啊，见了面互相参与。过去那种在隔壁，就是说在比较平稳的年那个时间里头，没有这个矛盾，没有那矛盾的时候，没有外界干扰的时候，我们之间是一种好像比较有一信任，我心我可以那什么，哎，互相帮忙的那种感觉。但是呢，一到这时候呢，那外界压力特别大的时候，就互相参与。谁也跟谁不能说实话。还有的人为了就是说的。这是事实吧，也是在我们那个几个人里头认识的几个人里头，他是海淀区的，他出去发东西的时候，送东西，就是发那个明慧网下载的东西，那需要给底下人发嘛，送嘛。后来他一天光打车费，花七八百块钱。他在一次吃饭的时候，我问他，我说咱们的钱哪来的？他说你甭管了，有人给的。然后究竟谁给他们，我也不太清楚，因为他是跟那个明慧网有联系的，他直接上网的，跟国外，可能跟国外有联系。他原来是那个海淀区的一个大的一个辅导员，也是一个后来是一个站长吧，负责站长的事儿。他说你甭管，花钱是非常大。那我看到这些东西，我就觉得，修炼人怎么最后虚空这样，不太理解了。我在外边有些东西，我真的有点不太理解了。原来我老觉得修炼一个人应该严格要求自己，那么在那个情况下，八个月出去跟他们接触以后，我觉得人大吃大喝，为了自己不被抓啊，为自己不被那个暴露啊，就。你看，很多人就是说什么，还有一些人就是从家里头退休，上岁数的人，他们工资都不高，而且呢，他们就为了说我们出不去，你们年轻，我们给你们存点钱，你们在外边挺苦啊。有些人呢，我手里大概其实我出去的时候，有的人认识我就给我塞个200、300的，后来集中到一起，大概其实有2000-3000块钱，我给他们拿过去了，给他们了，给了他们以后呢，他们拿起来就。吃喝什么的，后来我听说他们打车一天要那么多钱，而且吃喝相当的奢侈啊，我就不可思议了。有一次他们再给我钱，我都没要，我说他们有钱，你不用再干，没钱苦。